所以当看到萧炎手中的那道光团出现时，不仅是归一宗宗主，其余的神势力宗主的眼睛都是瞪大了起来。各大神势力的宗主都从未想到过，自己派进去如此多神斩，竟是都没有得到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而是被这只是第3序列神的小子夺了去。看来你们想要我手里的光团，不过我这里只有这么一个，你们都想要，恐怕都不够分啊。萧炎面对着7位神势力宗主的质问，也是极为的冷静，并没有表现紧张之意。剑神宗的宗主望着萧炎，心中暗自称赞道：此子的心性果然够强大，面对我们几位宗主都是镇定自若。此前在宗内传开说，那名叫萧炎的男子在招揽神会中展现了惊人的力量，如今一见，怕是真的是如此。真是心思缜密的家伙。不过至于能不能够我们分，这就不劳你费心了，你只要交出4重天位神的传承便可。此时古煞宗的宗主神色一变，阴沉地说道，诸多神奇的目光都射向萧炎手中那道光团，他们能够感觉到其中有着非常强大的传承力量。宗主，就是这个叫做萧炎的小子坏了我们大事。一旁咬牙切齿的古煞宗大神斩沉声道：萧炎妖。古煞宗宗主双目微眯，旋即淡淡一笑道：小子还不束手就擒。萧炎则是没有回答古煞宗宗主的话，而是将目光看向归一宗宗主，然后微笑道：归一宗宗主，我想你在他们这几位的宗主之中，实力应该略强于他们，你难道舍得将4重天位神的传承被其他宗主？如果这样子的话，那么日后你那归一宗排名第4的位置怕是不保啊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你怕是更需要这个传承吧？如果谁先突破到4重天位神，那么就能完完全全的力压其余神势力的地位。闻言，一直未曾表态的归一宗宗主嘴角掀起一抹冰冷笑容，在他的眼中仿佛是有着充满着野心的火焰在涌动着。的确，他内心就是这么想的。旋即他低声轻笑，喃喃道：好小子，想要让我成为其他宗主眼中的焦点竞争对手吗？怕是你的如意算盘算错了。4重天位神的传承对我来说固然重要，但比起上古圣主的传承，这还不算什么。所以4重天位神那位宗主想要的话，就去那小子的手里抢夺吧。此话一出，也是让的萧炎以及在此的所有神奇都微微惊愕。这归一宗的宗主果然野心勃勃，竟然连4重天位神的传承都不想要，直接一口咬定要上古圣主的传承。如果真的让其得到那名5重天位神的传承，可怕今后在第1等级世界的所有神势力之中都是霸主级别的存在，甚至还有机会跻身进入一举成为超神势力。这或许才是归一宗宗主最终的目的。但是对于归一宗宗主的想法，其余神势力宗主也没有一直去想，眼前还是先夺得萧炎手中的那道光团再说。既然归一宗宗主并不打算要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那么我就不客气了。诸位宗主如果想要的话，那就各凭本事。此时古煞宗宗主面色冷冷一笑，听到归一宗宗主不会参与，自然对他来说是一件非常有利的事情，所以他没有任何的犹豫，锁定了萧炎的气息后，抬起手掌，然后向下一挥，一股可怕的神力便是如极强的风暴一般，直接席卷而下，带着恐怖的狂暴之声响起，周围的一切都被这道神力风暴给驱散开来。紧接着，一股强大的神之威压便是将萧炎整个身躯笼罩在内，令得萧炎的神体都是在此刻嘎吱作响。一名3重天位神的随意出手，竟是让的萧炎直接无法动弹，甚至嗅到了一股死亡的气息。在场的所有神奇都是在此时猛地一惊，他们感受到古煞宗宗主的力量竟是如此的恐怖，而萧炎神色极度的凝重起来，如此也只能借助焚老的神魂力量了，不然恐怕今日就要彻底的交代这里。但此时萧炎感受到自己的肩膀上一只手搭在了上面，然后一股极为特殊的能量涌入体内，令得萧炎刚刚那无法承受神之威压并彻底的消散而去。萧炎转头便是看见了小龙那平静的神色，然后脸上又浮起一抹笑容，对着萧炎轻声道：萧炎弟弟，现在交给我吧。这些宗主的实力可都是货真价实的3重天位神，虽然被压制了6成神力，但以你现在的实力，想要与之对抗这么强大的一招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萧炎与小龙对视了一眼，萧炎此刻发现无论在什么时候，小龙几乎都是能够对抗任何强者，就算此时面对古煞宗宗主的强大攻势，依旧是表现得神态自若。想到这里，萧炎也是越来越觉得小龙的不一般，在其身上似乎也有着一种极强的力量。此时不远处的吞吞白炭二人都为小龙捏一把冷汗，毕竟在他们的认知中，小龙的实力是2重天位神，面对3重天位神的攻势，就算不死也的是重伤。你们不用担心我哥，他的实力可你们想象的还要强大。虽然说我也很强，但我哥的实力更是高于我的。见到吞吞与白炭二人那担忧之色，雨涵此时出现在他们的身边，自信满满的拍拍胸脯。这么强吗？听了雨涵的话，他们2人的心才放松了一些，不过内心还是带着一丝疑惑。眼见那能够撕碎一切的神力风暴竟在数百米之内，小龙双眸闪过一道寒光，然后双手结印，紧接着小龙的漆黑双眸之中犹如是一片黑夜里的星辰，原本只有2重天位神力，此刻直接是暴涨而起，并且不亚于古煞宗宗主的强大攻势。整个天地在此时疯狂的震动起来，
只见得在其周身有着非常神圣的神之力量不断的散发，其中有一道神秘之气正在不断的升腾，那气息凝聚间，渐渐的形成了一道紫色的巨龙盘踞其周身。那道巨龙散发出无尽的神圣之威，威严无穷，犹如天威，让人难以触及。在巨龙的身上还伴随着犹如是一道极其强大的气运，那便是此前雨涵也施展过的圣龙气运，但由小龙施展出来的时候，其圣龙气运更加的神圣强大一些。气运不是后天修炼而来，而是修炼者在出生之时就携带气运。看来雨涵和小龙的身上就是自带这等气运之力。天有异象，紫气蒸腾，龙气缠身，龙吟震天地，便是圣龙气象，未来可入更高的神境领域。这就是不同于神元之气的另一种大咒中的特殊力量。龙身的身躯布满着紫色的鳞片，散发出神圣的气运，下一刻便是对着那道神力风暴咆哮而去。圣龙气运发出低低的龙吟之声，龙嘴一吸，只见那可怕的神力风暴竟是直接被一股巨大的吸扯之力所束缚，任凭如何释放其中的神之力量，皆是没有效果。这让的古刹宗宗主顿时吃惊起来，见到小龙的这等强大攻势，隐隐间竟是让他都有些忌惮，因为那股力量实在太过特殊了，让得他们这些神势力的宗主都不曾见过。但强大归强大，在古刹宗宗主的认知中，天位神领域内任何强大的底牌都无法弥补2重天位神与3重天位神的差距。然而那神力风暴被圣龙气运吞噬后，竟是没有很快的被摧毁，而且爆发出了一种吞灭万物的神威，不断的与圣龙气运之力进行激烈的对抗。这一幕也让小龙神色一凝，没想到古刹宗的宗主实力如此之强，虽然双方的神力都被压制了几成，自己施展出圣龙气运，让自身的神力暴涨了数倍，都没能达到将其攻势轻易的瓦解。看来还是小瞧了古刹宗宗主的实力，毕竟3重天位神的力量在第1等级世界中虽然不能主宰一切，不过在众多神势力之中都算是非常顶尖的强大存在了。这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吞吞与白炭望着虚空上的对碰处，那里龙吟咆哮，能量冲击波不断的朝着四周席卷，似乎双方处于势均力敌的状态。雨涵神色平淡无比，美眸也是看着虚空上，半晌之后才缓缓开口说道：虽然古刹宗的宗主神力极其强大，但我哥施展了圣龙气运，问题应该也不是很大。也就在雨涵话音落下之际，那处原本还势均力敌的姿态瞬间被迫，滚滚能量荡漾而开，使得空间都尽数崩塌，近乎毁灭般的冲击波朝着众神旗席卷而去。不过那几位神势力的宗主在其身前凝聚出了强大的防御罩，将其冲击波尽数抵御而下。片刻之后，虚空上的圣龙气运以及神力风暴消失后，小龙和古刹宗宗主2道身影在这一击交手下，依旧是平静的凌空而立，丝毫看不出彼此有什么变化。然而在他们2人的内心，的确有着微小的荡漾，原本皆是极为自信的一招，竟是相互抵消了。这不仅让古刹宗宗主不敢相信，就连其余6位神势力宗主都神色骇然起来。这男子究竟是什么来历？明明只有2重天位神的实力，竟是能够抵御住来自古刹宗宗主的强大一击。现场寂静了片刻之后，古刹宗宗主才缓缓开口，声音极为的低沉：你究竟是什么人？为何你的力量有些特殊？闻言，小龙耸了耸肩道：我是什么人，你就不需要知道了，你只需要知道，今日萧炎弟弟手中的传承，你们没有机会拿走。听到小龙如此大的口气，古刹宗宗主直接是捏紧了拳头，不停的微颤。此时此刻，他的内心无比的恼怒，不过他的头脑还是非常的清醒。如果一直与小龙交战下去，自己也占不到什么好处，到时候被其他神势力的宗主捷足先登，夺取了传承，那就损失惨重了。然而，古刹宗宗主的目光立马投向了其余6位宗主道：诸位宗主，如果对其传承有兴趣的话，就一起上吧。至于谁能够夺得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就看自己的本事如何。此话一出，直接让得其余的神势力宗主身躯一震，其余的众神旗也是有些震惊。难道说他们几位宗主要联手对于小龙不成？还没等其他几位宗主发话，萧炎则是站了出来，冷笑道：你们堂堂前10神势力的一宗之主，难道还想要联手对付一名2重天位神？不怕传出去被其他宗派神势力之人笑掉大牙？事情变得愈发的不可收拾。如果接下来真的几位神势力宗主联手一起对付小龙，就算小龙拥有那道特殊的气运之力，怕都是有些棘手。毕竟双手难敌4手，况且还都是3重天位神。萧炎的话也不无没有道理可言。或许其他神势力宗主的心性没有像古刹宗这般阴险狡诈，所以片刻后，除了赤血宗和海天宗的2位宗主站出来之外，其他的宗主并没有联手对付小龙的想法。或许他们明白小龙的身份极为不简单，而且所施展的气运之力更是让他们有些疑惑。年纪比他们都要小很多，其实力竟是如此的恐怖，说不定所在的势力怕也不是他们能够惹得起的强大存在。今日如果做出联手对付小龙的话，日后怕是会付出代价。所以为了静观其变，其他的宗主并没有打算联手。而古刹宗宗主见状，只有赤血宗和海天宗的2位宗主站出来，愿意与自己联手。最近也是抽搐了一下，暗自道：这几个还真是老狐狸啊。至于其他宗主不想与其联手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。
旋即将目光望向赤血宗和海天宗2位宗主。那么我们3人便联手将这小子击杀了，然后再各凭本事夺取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如何？古刹宗宗主说道。闻言，2位宗主也是点点头。对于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他们也是势在必得，所以今日必须斩杀这位叫小垄的家伙。随着3大神势力宗主的联手，不知小垄是否能够抵抗得住他们的联合攻击。有点意思了，为了击杀我，竟然对我联手合击，真是太看得起我了。小龙嘴上说的轻描淡写，但实际他内心里也没有多少的把握，毕竟对方是3名3重天位神。湖泊的上空，各方神奇强者凌空而立，目光投向小垄以及古刹宗、赤血宗、海天宗等3大宗主的身上，仿佛都在等待着接下来的战斗。旋即，他们4位也并没有浪费时间，没有保留任何的实力，直接催动了神力爆发而出。4道磅礴的霞光笼罩在这片空间之中，恐怖的神力威压从中散发而出，就连空间都是发出了难以承受的扭曲声。伴随着从他们体内散发出来的压迫感越来越强大时，逼得在场的各方神势力神奇强者皆是退到了安全的距离。4位神奇彼此对望，都是从对方的眼中看出了紧张之色。这种时候，即便是连萧炎这般定力，都是感觉到手心在不断的冒汗。这种层次的博弈，万一小垄气诧异着，恐怕到时候就将会面临危险。自己好不容易得到的4重天位神的传承，也都会被这些神势力的宗主夺走。就连远处的雨涵此刻也没有了刚刚那平静之色，脸上也是露出一抹担忧。不过他并没有选择出手协助自己的哥哥，或许在他的认知中，他的这位哥哥应该还有更强大的底牌。萧炎以及众多神奇望着眼前这一幕，都是面带惊叹之色。3名天位神的宗主人物对战1名2重天位神的小垄，这等战局可并不常见。在他们的前方，可怕的霞光不断的绽放着，周围的气流都是急速的被压缩，一场激烈的战斗也是一触即发。小垄周身的神之力量也是释放到了极致，同时还有着极其神圣的圣龙气运之力，不断的在周旋。也就是这2种不同的力量结合下，那恐怖的力量不断的往外释放，极端恐怖的神力压迫弥漫天际，令得在场的所有神奇都是头皮微微发麻，而凡是其弥漫所在地的空间都是彻底的变得扭曲起来，显然是无法承受这种恐怖的压迫。这也让得身为3重天位神的3大宗主都带着一丝忌惮，所以才选择了联手对战小垄一人。然而就在他们4名天位神准备爆发激烈的战斗时，突然在他们的下方淡绿色湖泊竟是出现了异变，湖水犹如是变得非常的滚烫起来，水面上开始沸腾冒泡，一道道水蒸气不断的蒸发起来。这突如其来的变化令得众神奇都极为的吃惊，个个面露惊疑之色。而让众人更奇怪的是，这些水蒸气可不是热水升腾的那股热气，而是让人极为寒冷的冷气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湖水为何会这般变化？不少神奇强者纷纷猜测起来，不过萧炎却是知晓这变故是代表着什么。此前他就感觉到这湖泊的底部应该有着什么强大的力量存在，而现在发生了这样的变故，更是非常的确定，这湖底之下必有暗藏玄机。可怕这一变应该是这片湖底传出来的，如果我所料不差，这湖底之下必然藏有上古圣地的那位上古圣主的传承。归义宗宗主的感知也是极为的敏锐，在第一时间他便发现了湖泊变故的缘由。在上古圣主的传承在这湖底。不少神奇有些惊讶的出声道，由于此次的变故，也让得小垄以及3大宗主暂时停下了一触即发的激战。他们见到此时湖泊出现的异样，也是有些触目，看来还真是上古圣主的传承无疑了。归义宗宗主眼眸变得异常的火热，因为他已经在湖底感受到一股极其可怕的力量，那股力量比起4重天位神更强更神圣。上古圣主的传承，我要定了。就连赤血宗宗主眼露贪婪之色，仰天大笑道。其余的神势力宗主亦是如此，他们此次来上古圣地的最终目的，便是能够获得上古圣主的传承。如今发现如此梦寐已久的传承，每一个人的脸上都是焕发着激动之色。旋即各大神势力的宗主便是在第一时间率领自己的众神斩，将神力散发而出，在神体表面形成一道保护罩，身影很快就钻入了这片沸腾起来的湖泊之中。一道道身影如同一块大石头一样撞击水面，淡绿色的水面被溅起了水花。很快7大神势力的人马全部进入湖泊之下。此时萧炎、小龙、雨涵以及吞吞白炭5人相视一眼，走，我们也下去看看。萧炎没有犹豫，上古圣主乃是一名5重天位神，其实力已经在第1等级世界中都属于中阶天位神，而一方势力中拥有一名5重天位神坐镇，无疑不是一方超越神势力的超神势力。一旦成功传承了上古圣主的传承，他有机会在诸多神势力中脱颖而出，跻身进入超神势力的行列，并且拥有5重天位神的力量后，他有机会进入第1等级世界之首，也就是3大神界之首的诸神万界，那里的势力可都是超神势力的超强存在。所以为什么上古圣地的出现会引来诸多神势力之间的抢夺，这就是他们的目的之一。只有这样子，他们才有机会在天位神上获得更多的强大神之资源，让自身的神力修为再度得到精进。因为如果他们不强大，或许就会被更强大的势力在一夜之间就剿灭，连反抗的实力都没有。就如同上古圣地一样，不要以为神界中很和平，
个个都是神奇，实则在神界内，神奇之间的斗争更为的明显，也是凸显弱肉强食的最佳之地。虽说第一等级世界拥有大宙最丰富的资源，同时也是大宙最危险的地方，不过有些神奇为了能够进入神奇联盟，又或者能够成为超神势力，就算很危险，他们也要这样做，不然他们再不努力的话，恐怕某一天灾难就降临至他们的所在势力，一夜之间就被消灭，永远的消失。这也证明了刚刚上古圣主传承的出现，令得他们这些神势力的宗主个个都是兴奋不已。毕竟这关系到未来他们的神势力的气运趋势。如果在这片湖水下方真的是上古圣主的传承，那么少不了一场激烈的争夺战了。此时，萧炎、小龙与韩等人同样以神力在自己的神体上凝聚出一道防护罩，便是直接进入了湖泊之中。在萧炎等人进入湖泊后的数千米深度区域，这里竟然还有着淡绿色的光芒微微发亮，而不是黑暗。想必这湖泊的确非常诡异，而且刚刚水面上如此的沸腾，这里竟是非常的平静。在众神奇疑惑间，再度往下掠去，而随着越来越深，这里的温度也是愈发的异常冰冷。要不是有着神力护体，恐怕早已经被这里的极度冰冷下彻底的失去生机。很快，他们就到了湖泊的最底部，这里的温度更是令众神奇骇然。就算有神力护体，他们的身躯上都有着被冻伤的痕迹。想必这里的温度怕是达到了一个难以想象的超低温，能够让神力包裹下的神体都受到了损伤。这的确非常的让人骇然。众神奇还是继续往下，发现这里的冰水之中有着诸多的固体冰块，这一幕让人有些震惊。回想起刚刚那沸腾的水面所蒸发出来的气体都是非常的冰冷，如果所料不差的话，在这些冰块下面就是上古圣主的传承之地了。7位神势力宗主在前方开路，其余的众神斩则是紧跟其后，而唯有萧炎、小龙与韩等人在最后面缓慢地向下掠去。进入了这些固体冰块的范围内之后，四周的温度再度开始骤降，在原本就是超低温的状况下，此时更是加多了一分。不少人甚至身影摇摆，脸上面色惨白起来，寒气如刀锋一般，能够轻松撕开一个人的皮肤。随着不断的深入，寒气也是愈来愈盛，萧炎便是释放出地炎的炙热力量，将众神奇全部包裹其中，才抵御着撕裂人皮肤的寒气。不过没多久，众神奇便是掠出了固体冰块的寒冷区域，在他们的下前方出现了幽幽的淡绿色光芒，很显然，那光芒便应该是这湖底的尽头了。众神奇依次的冲击而下，便是让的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冷气，因为映入众神奇眼帘的画面却是让人非常的吃惊。那是一片寒冰的冰之宫殿，宫殿皆是由冰层组成一般，晶莹剔透无比，其上还散发着淡绿色的光芒，空间十分的广阔无比。他们扫视了一周之后，皆是朝着这座的冰雕宫殿掠去。这里的寒气撕笑，若非是有着神力护体，恐怕瞬间就会被这里的寒气给冻住，连性命都受到危险。不过对于萧炎等人来说，这点比起其他神奇要好上一些，毕竟萧炎所释放出来的乃是地炎，所以能够抵御其中寒气的入侵。但对于其他神势力的那些神奇来说，虽然有神力抵抗，但是他们的身上依旧结起了白白的冰霜，这里的寒气能够透过神力进入他们的体内，要不是他们的实力强大无比，恐怕他们早已经被冻得失去了意识。冰层不知道有多厚，不过看上去的时候，即便发着淡绿色的光芒，可仍旧无法看清这冰层里面的情况。直至众多神奇皆是缓缓地靠近冰层后，并有着一股强大的力量从这的冰之宫殿中传了出来。看来上古圣主的传承就在这宫殿之中了。海天宗的宗主出声道：“刚刚那股能量实在太强大了，之后比此前遇到的4重天位神残存神魂更强。所料不错的话，就是上古圣主的传承之地。不过，我们虽然感受到了其中的那股强大力量，只是不知道这是不是就是上古圣主的传承。”说话的是暗圣宗宗主，他隐隐感觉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暗圣宗宗主是什么意思？难道这里面不是上古圣主的传承？古刹宗的宗主闻言后，有些不认同对方的说法，喃喃道：“我也不否认，毕竟这曾经乃是上古圣地，乃是超神势力，为何一夜之间消失，实属令我有些匪夷所思。而且我们现在也只是隐约地看见这座的冰之宫殿，而这宫殿内的那股力量不知是什么，谁也说不准。”暗圣宗宗主的回答也让其他宗主心中认可，的确，上古圣地乃是超神势力，拥有的底蕴极其强大，可不是寻常的神势力。上古圣主乃是5重天位神，在天位神的领域中都算是一名中阶天位神了。如此的神奇强者，为何也无法保住自己这道超神势力呢？这些重重的疑惑，确实让人的要深思熟虑这其中的缘由。九黎宗宗主则是皱了皱，若这冰之宫殿中真的有那所谓的上古圣主传承，想要进入，倒还是一个极为困难之事。各位宗主，这里的温度极度寒冷，并且还有着能够不受我们神力的抵御，进入我们的体内。如果长时间在这里，恐怕对我们非常的不利。目前还是解决如何进入这座宫殿吧。剑神宗宗主那双眼眸散发出锋利无比的剑意，如果实力弱的人与之对视的话，恐怕全身都会被那道剑意击伤。这就是剑神对剑道的造诣，究竟是达到了多么可怕的地步？紧接着几位宗主面面相觑，一同看向萧炎，因为这里只有他是修炼火道，而火和水本
就是相生相克。如今这里或许只有萧炎有办法了。不过除了剑神宗宗主、九黎宗宗主、暗圣宗宗主之外，其余4位宗主的眼神也是有些复杂起来。因为上一秒他们与萧炎都还是敌对的状态，所以这时候想要寻求与萧炎，难免有些尴尬的气氛。见到众神奇的目光投来，萧炎知晓他们心中所想，还没等萧炎回答，九黎宗宗主微笑的开口道：萧炎小友，既然我们都已经来到了这里，你与其他宗主的冲突暂时抛在脑后，毕竟这里的寒气极强，就算是我等都无法长时间在这里待太久。此次还想请你帮我们一次，日后必有重谢，你看如何？听到九黎宗宗主所说，萧炎沉默了片刻后，当即说道：这里的寒气极其强大，已经超乎了我的想象，我也不一定能够将其破开。想必你也看出来了，我的地眼此刻怕也是不能持久抵御这里的极度寒气。不过既然九黎宗宗主开口了，我萧炎自然也会出手一试。